那 HJGA 它其实还蛮有趣的，就是配合实施哈，它是配合的，所以学生不可能考，很可惜，我本来要学社会考，好，但是没关系，我大概都懂它意思哈，那但是它现在只是小游戏，设置号码而已，那你的买法有几？你只买6个号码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问几率嘛，所以你的分母哎，作为总样本。七十二取六，整个分母。那来看一下你的分子，你的分子诶，基本上我们可以这样去想，在这12个号码里面，等一下会开出6个号码，是中奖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而有另外6个号码是不会中奖的。那这些号码都有它的数字，我只是现在不讲。但是你要中二奖，那你就要中5个我开出来的，或者是中1个我开出来的。那也就是说，你今天要中二奖，就是要么红球里面6个里面挑5个，我另外一个从黑球这6个里面挑1个。那因为每个都是它名字。我挑哪5个很重要？挑哪一个很重要？但是也有可能的，在红色我开出来的号码里面中一个，可是在我没有开出来黑色球里面，黑色这些数字中5个，所以你有这2种分，这个加起来就是我的分。那我们来分别来算答案吧，分母等于算12阶除以6阶，6阶。这里叫做6×6，6×6，我来计算，我算几个，下面呢，6阶，我上，哦，你就不写，好，那我开始约分，约分的话。6、2、6，还有谁？12的话有9、8、7，对，那这里的话还有一个15，一个是拿掉，楼上一个，所以剩下77，楼上才二和三等于6，所以77分之6算出来。OK，大家参考一下。看看有没有问题，啊，所以像这种问题，它是很贴合人实质的，也是一个蛮不错的问题。那这时候，因为你知道吧，那个时候期末了，目考的题目大致上就这样。好，那我觉得他出的蛮好的，不会太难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好，那剩下下礼拜一老师再讲了。